釋迦牟尼佛在涅槃前3個月，對着諸位比丘、諸位菩薩、無數眾生宣說了一部佛經，即佛說法滅盡經。這部經典講授世尊對佛法逐漸消亡的預見。佛法要滅亡時，楞嚴經、般舟三昧經會首先消失，之後12部經緊接着也會滅掉，全部不見。沙門的袈裟忽然間變成了俗家樣式，佛法滅亡時，在裏面時光也會格外亮一點，隨即馬上熄滅。這樣之後要過數千年，直到彌勒菩薩下生世間修證成佛，後天下才能太平，毒氣才能消除，風調雨順，五穀豐收，並得以救助經中的內容。對比現在我們所處世界所出現的天象變異、社會的腐敗、環境惡化、疾病的氾濫及人性的墮落，我們除了讚嘆與感謝佛陀的偉大及慈悲外，更是驚嘆於佛陀對現實預言的精準。釋迦牟尼佛在給他的弟子講法時，談在了過去佛、現在佛和未來佛。釋迦牟尼是現在佛，原始六佛是過去佛，而未來佛則是彌勒佛。未來佛是要到末法末劫的時候，下世救度眾生去未來世界的佛。佛經中記載着這樣一個故事，說有一個魔王波旬要亂釋迦牟尼佛的法。釋迦牟尼佛說：你亂不了，因為我的法是正法。魔王說：我現在亂不了，因為你的法太正，但等到了末法時，我將派我的徒子徒孫穿上你的袈裟，坐到你的寺廟裏去亂你的法。釋迦牟尼佛聽完，眼淚就流下來了。明代的劉伯溫也曾說道：未來佛祖的降世，說那時天上天下的眾神都在無邊大劫之中。從歷史的記載和各種傳說中看，彌勒佛都是眾生在未來得救的唯一希望。如來滅後500年，也就是末法時，真正能持戒修福，他就能依照這部佛法進行修行。也就是說，佛陀說彌勒佛將於未來下生，與佛陀所說的末法時期一樣，有其真正的目的。佛陀預言未來彌勒佛降世，人類世界是這樣的。關於彌勒佛的一些情況，北傳的4部阿含經中，除了曾一阿含經談的比較具體，其他3部經典要麼是沒有記載，要麼是語言不詳。本經說法的地點是在舍衛國的紫園精舍，參加人員一般是與大比丘眾500人聚。阿難向佛陀請教有關彌勒菩薩當來下生後的一些問題，如來圓鑒無事不察。當彌勒佛應世之時，那時老百姓的日子肯定不錯，起碼比現在要好無數倍。具體體現在以下幾方面：一、將來久遠於此國界，當有成國，名曰雞頭，東西12由旬，南北7由旬。如果以1由旬90里路來計算，長度是12由旬，是1000多里路，南北是600多里路。差不多相當於現在一個省的規模，按現在講也不算很大規模，但在佛經裏由旬有沒有特指，尚不是很清楚。二、這個國家人民生活條件很好，土地豐熟，人民熾盛，街巷成形，而且市容景觀也非常宜人。三、在這種情況下，連那些平時挺嚇人的羅剎鬼，雞頭城中有羅剎鬼，名曰葉華。所行順法，不為正教，是人民詬味之後除去穢惡。諸不正者，又以香汁而灑其地，極為香淨。就是說，連平素那些邪惡的羅剎鬼，也主動為人民辦實事。當大家進入夢鄉後，羅剎鬼會主動把整個城池都打掃得乾乾淨淨，一塵不染。這一切都是所行順法，不為正教的結果，也是彌勒佛道德感化的結果。四、當彌勒佛應世之時，閻浮提這個地方居住環境也是相當適宜，不像現在山巒起伏極不平整。不過不用着急，再過56億7千萬年，一切都萬事大吉。那時氣候相當宜人，時氣合適4時順，而且閻浮地極為平整，如鏡清明。興閻浮地內穀食豐綻，人民熾盛。多諸珍寶，諸村落相近，雞鳴相接。我們現在一提到黃金、寶玉、鑽石，可能會覺得很稀奇，都想着法子去購買佩戴。可是到彌勒佛降世時，這些東西卻是最尋常不過的東西。俯拾即是，如同滿地的石子似的。
所謂金銀珍寶、硨磲、瑪瑙、珍珠、琥珀各散於地，無人省錄。為什麼大家都不願去碰呢？因為人們的思想境界很高，認識到這些絕不是好東西，識這之人由此福故，各相傷害，係閉牢獄更無數苦惱。如今此寶與瓦石同流，無人守護。正因為有了這種思想認識，人們會視珍寶為禍害的種子。5. 人民心態大有好轉，疾病也很少。人生之中無有百百之患，此時人們的貪、嗔、癡也大為減少。貪欲、嗔恚、愚癡不大殷勤，不像現在搞兩極分化，世界局勢起伏不定，動盪不安。那時的人們人心平均，皆同一意，相見歡悅，善言相向，言辭一類，無有差別。人們連邪惡的念頭都不會產生，更何況有任何戰亂的實際舉動呢？說到這兒，可能會有人問：既然佛祖早知有末法時期，為何下世彌勒佛不提早現世，成道這輪迴中的芸芸眾生？這涉及到時節因緣、眾生福報等問題。因緣不到，其實說白了就是這種情況都是眾生造成的，因為眾生不做善業，業報障礙，所以不能夠得遇佛陀，而不是佛菩薩不慈悲，不來度眾生。要在自己身上找原因，不能埋怨佛菩薩。同時，彌勒降臨的時代，佛教將與基督教和道教一樣，變成一個入世的宗教。人們將以彌勒的佛法作為正法。這個時代，成佛不再是個虛無縹緲的承諾，人們不用剃度，不用出家，可以在家修行，在家成佛。根據已知預言，彌勒已經降臨人間，在南海邊一個叫龍華的地方，在龍華樹下已經修煉成佛。這位佛爺，他跟眾人一樣，既不穿佛的衣服，不念佛經，也不守佛的戒律，所以頭戴4兩羊絨帽。真佛不在寺院內，他就在眾生之間。他跟佛教有獨特的緣分，用10餘年已經走遍了中國的寺廟和佛教聖地，見識到了各種真佛假佛，形成了自己對佛法的獨特的理解。他所傳的佛法只有三字真言，三教合一，不是和尚道士去教堂，而是有了一個新的信仰，仁、善、道，就是他的三字真言。仁慈愛民，眾生互助，尊天重道，將成為新的社會價值觀。他的佛法時代是個人人可以追求世俗幸福，人們保持正常的社會倫理關係。佛教積極入世幫助人們化解矛盾煩惱，獲得幸福。因為所有教法的領袖就是同一個人，他同時又是世俗的最高領導人，所以他才被譽為聖人。這才是一個社會大同的美好時代。根據格庵遺錄，這樣一個由聖人建立的美好社會，可以持續1000年，其偉大功績足以讓歷史上的秦王漢武、唐宗宋祖當代偉人都想迎訊息，所以才值得2000年前的預言家們大書特書。所以說，不管未來發生什麼，讓人民充滿希望的時代，就是最好的時代。最後，佛教中有句話說：佛世難值，佛法難聞，人身難得，正法難信。這是一個人的4種難處。很多人就想，既然彌勒佛是未來佛，那麼他究竟什麼時候下世度人呢？意思是只要有機會，肯定是想拜入他的門下，成為他的弟子，並且親眼一睹佛的32寶相、80種好，那是多麼美妙的一件事啊！想要遇見佛，首先要有那個緣分，這就要看各人的緣法。而彌勒佛下世的時間，根據佛經中說是56億7千萬年。關於這個時間的說法，有的說是天上1天，地上1年，因為天上的時間要比地上的時間長。不過呢，這個說法是佛陀在佛經上說的，是在其他天說的，而在地上說的，則是佛陀時代的4000年後。所以我們不必糾結彌勒佛到底什麼時候下世度人。在當今這個時代，世間還有佛法在流轉。釋迦牟尼佛雖然入滅，但是他所傳的佛法一直都有人繼承，一直都有流傳。只要你有心去學，有心行善，其效果與遇見彌勒佛沒有兩樣。而一個人如果沒有行善改惡的心，即使遇到彌勒佛，恐怕也會如提婆達多遇見佛陀，做下各種惡業，最終墮地獄。所以無論能不能遇見佛，首先就要使你的心善良起來。